我认为获得最快乐的是拉丁民族。那么我以前很忧郁的，不开朗的人，后来我一旅行了，我就知道，哦，原来人家可以这么活的。这是大概什么时候？哦，一开始了，我十几岁已经开始旅行了。对，去日本。尤其去日本之前，我到马来西亚啦，到很多了。去日本的时候，我又去韩国了，后来又因为拍戏的关系，什么地方都去了。十二三岁的时候，已经看到那些马来少女开了水龙头，围着一条沙龙，就在那边洗头发，微微看到胸部，哇，那可性感啦！你有多少个女朋友？我几十个有吧。蔡先生，你要如实交代。一年一个不过分吧？那六十一个，总是有的。有了，最少吧。对。哎，帮他解决个问题，我的制片人。交女朋友要练习啊，不是说马上就交到的。怎么练习呢？丑的照杀。杀久了以后，你就成为专家。那漂亮的跟着来了。哎呦，好佩服你啊。我还是小毛，十几岁认识了一个比我大的女孩子，我就喜欢她，结果把她弄大肚子。哇，那肚子说要我爱她，我说我哪里可以爱你，我说这另外一回事。后来女孩子也没纠缠你？没有了，没有了。你就去日本了是吗？去日本跟这个有关系吗？来来。16岁的蔡澜在日本担任邵氏电影公司的驻日经理，两年后他系统学习电影，回到香港后成为邵氏的知名监制，与金庸、黄沾、倪匡并成为湘江四才子。你最长一顿饭吃多久啊？好几个好朋友一面吃一面聊天，都聊到天亮嘛。年轻的时候，我很明，所以你那本书里面写的，我很明白那些大学生活啦，那些所谓的忧伤，都很明白。那我们都经过了。那时候大学是不是写的太早了？不，我写的很好，写的很好。因为我看书喜欢所谓的作者论啦，就是把他的所有的书都看完，那么才叫做看书嘛。当然著作很多的，像我这种就很难。对啊，200本怎么看呢？对，不过我那个很好，很容易看，很正统又不是正统，所谓文学又不是文学，所以那些什么艺术界、文学界一定把我品出去的，他们不认我，他不知道怎么归纳。他们说，我说归纳成洗手间文学好了。一次看完一遍。你如果那天吃了四川火锅的话，就看两篇吧。我觉得你那个是明末小品文的延续啊，应该是那种感觉啊。对啊，包括鲤鱼啊，那些他们那些东西，应该是您最喜欢那种生活吧？最喜欢，最向往。对啊。所以某种意义上，其实您也是看起来生活在现在，其实也是非常生活在过去的一个人。都会吧，文人都会这样。对，其实您说这个，我想起这个事情，这个问题我本来想放到最后来问您的，现在我觉得可以聊了。不要紧，随便。对，我就说聊完了又回来。对，是这样。就是很多时候，我觉得享乐。我不知道他是对现实的反抗也好，还是现实的逃避也好，他可能都是同时发生的。比如在明末清初做鲤鱼这样的人是一种选择，但是在这个时代做一个享乐主义者意味着什么呢？
在任何时代都可以，想通了什么都可以。问题是想得通想不通嘛。还有最大的问题是你敢想不敢去想吗？有些人让你去想都不去想了嘛，在笼子里面关了太久了。那如果选一个朝代，你想生活在什么时候？选一个时间和空间，还是现在？因为你现在太容易得到资讯，新的技术太多给你学了。我一直学 internet， 那学这个学那一个了。我现在很矛盾呢，比如这么一个手机，它看起来很有很多自由，但其实变成个 prison，new prison。你不当他是就不是，但实际上很多，实际上很多人已经是了，是不是？人家不管，你要很明白这一点，你这一点最重要，你要出来，啊，真正的自我，真正的出来，不管，对吧？我跟您吃完这顿火锅就变来了，变很过瘾的，变的。而且我刚刚读你的书的时候，我就有一个这样。因为你常常看别人，你很少看自己。我后来开始看自己了。对对对。因为我说我做人不断的学习。我在墨西哥，我跟一个女人什么都不懂，但是她上完床以后聊天特别坦白的嘛。哇，她跟我讲，我们家里，你不要以为你们会蒸鱼，我也会蒸啊。原来墨西哥会蒸东西的，我不知道呀。他教我墨西哥的饮食文化，他妈妈做什么什么，把我带到他家乡去。我在墨西哥拍戏的时候，看到炮仗烟花要买来放，他说蔡先生不可以，这个是死人才放的。哦，你们死人这么欢乐，是很欢乐。我们常常死人，因为我们人很短命，我们医学不发达。对对对，我们还有一个死亡节，有对，我是死亡节，对对对对对，很大的嘛，很大，像狂欢康利堡一样，是对对对对，所以他们了解死亡，他们接触，他们拥抱。什么时候开始对死亡开始注意的，或者说开始想这个问题的？战争有的印象就是，忽然间嘣一声，一个炸弹炸在我们屋顶上。我甚至我妈妈说跑啊，拉我去防空壕。我们潮州人甚至要吃红鸡蛋的嘛。红鸡蛋，对。这跑又看到那个蛋黄，抓起来丢下去一口，差点啃死啊。我到现在还不敢吃鸡蛋黄。哦，真的啊。我开始想关于死亡，为什么要过得这么厉害，为什么这样，那么就一直看死亡的书。大概你在其他的地方也看过，我说学习怎么活很重要，学习怎么死特别重要，很重要。我们中国人从来不去谈过，所以这是特别大的问题。就不老是不面对，不面对，而且整个的人就不成熟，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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大问题来，大问题。都有不同的人物，这个世界上有不同的看法。对，你自己的思想是怎么样，你就往那边去走，可以改变的，不是不能改变。只有什么改变得了呢？只有享乐主义改变得了。但我觉得你骨子里没改啊。其实你本质上没改的。本质上很难啊，很难。其实等于是您父亲那代其实也应该蛮苦闷的吧。那一代五四青年们，他们到南洋去，然后那种有他们的苦闷，有他们的思想。对，我父亲的笔名叫刘北岸，就是从那边看中国是北边。特别喜欢古体诗，但是他又认为是说要突破，所以他写新诗。对，是，但是他的新诗是押韵的。就那时候我也写文章了，我就在报纸上，我说这种什么屁诗。
用笔名骂，笔名骂了他很生气，他这个人那是谁？我就在上面偷偷的笑。就是您父亲那时候，其实都卷入到中国政治里面嘛。他为什么跑到南洋去？不就是当时的党争吗？我看看你姐那个姐姐回忆，她笑死我了，说她要去参军，因为可以到处旅行。对对对，我说还有这种方式。这个词是他教我的，喜欢旅行。对对对，一染上完蛋了。我很多地方像爸爸。嗯。年轻的时候喜欢打三七针打领带。嗯。我喜欢像我爸爸，我爸爸打黑领带，只是很少很少很少，黑领带是丧事的时候才戴的嘛。你不然间有一个人打黑领带哦。所以他属于那种很资深的文艺青年。包括我父亲教我的准时守诺言。这是等于是其实老派中国人的 moral code， 我认为很好啊。父亲对日本应该有恨吧？也没有，他不是我姐姐也写了吗？给他、啊、叫他去搬那个东西，给他踢一脚什么？对啊。我不看坏的也没。但是我觉得这点其实也是很困惑我的，蔡先生，就是，但是我是总是觉得。不知道，就是我其实我很喜欢，包括你，我觉得你的父亲是那代人身上都有的，就中国文人的那个天下还是很重要的，就是包括顾炎武说那种天下兴亡匹夫有责嘛，读圣贤书所谓何事啊，您父亲讲的吗？就这个东西吗？这个东西是这个东西怎么就你要完成平衡啊，怎么办呢？后来你发现吃吃喝喝才可以平衡。来，因为我很喜欢这句话，读圣贤书所谓何事啊。兵哥啊，希望攞一个壳嚟俾我，攞一个壳嚟饮汤。差不多了吧？谢谢。够了吗？还是？你觉得呀？我觉得当然可以一直聊下去了。对啊，就是我。我不知道蔡先生的时间问题。您的时间。我可以，但是我就是。我们换这个地方，可以啊，换个地方。我当然，哎呀，想跟您一直聊下去嘛，这太开心了，这个。拜拜了，小心，别这样拍了，等一下，小心。我们去到那边还有大把机会拍。好。您最初做电视节目的时候，整天镜头对着您，烦不烦？我在拍电影的时候，我对着那些女明星调皮捣蛋。嗯。我对我自己发誓，有一天我站在镜头前面的时候，我一定很听话。啊。但会不自在吗？我不让它存在就不自在。但因为本质上就是你也是个害羞的人嘛。那几周，对啊，后来慢慢怎么克服？我现在见那个，我还是不舒服，我还是觉得害羞，在街上惯了就不，我就是说嘛，那现在就是你要练习嘛，练习了以后，你被人家拒绝多了，你的脸皮就厚了嘛。那我回去赶紧练习，我继续练习回去之后。好，椰青好不好？好，椰青好，椰青。您小时候喜欢看哪些作家的书呢？体现是先看所有的
最绯色的东西。灰色，嗯，约翰·克里斯托夫，战争与和平，嗯，越后越好，东东看，每天看，爬爬爬，怎么样都要把它看完。经过那个时代以后，就看别的了，开始什么都看了，外国文学也看得多。那比如说，小时候看那些，比如约翰·克里斯托夫，非常英雄主义啊。是啊。这种英雄主义在您心中是什么样的一个？就是肯定还在，不可能丢掉的。年轻丢掉，丢掉，现在真丢掉了吗？丢掉了，没有了，没有了。战争与和平，怎么会记得？嗯，那你这样会觉得自己背叛了自己的青春吗？这个自控中心最早是做脑卒中的，嗯，那后来呢，就全国的这个各种各样的病的疾病都开始那个都集中到这里。那可以看出不同地域之间，哎，当然可以看出。现在等于是哪个地域最严重啊？就比如说老年痴呆，不是这个有点 misleading 哈、嗯。你看这个并不是说这个地方的病人多，嗯、而是病人喜欢到这个地方去，嗯、那你没办法，这个地方就特别多。嗯、你看在北京、嗯、这个老年痴呆，很多是跑到北京，有的是跑到上海，这是主要的那个东西。然后我们可以看各种各样的疾病哈，哇，这其实很震撼的，它有各种各样的数据。嗯，这控制中心有啥用呢？你看我们每年会出一本所谓的叫白皮书，就是说我们一年里面我们通过这个数据我们学到了什么哈、嗯、白皮书就会推荐说我们现在要改变我们的做法、嗯、比如说我们这个要减轻饮食里面的盐的含量、嗯、或者是等等等等等、嗯、对哦，这是癫痫的是吧？对，都是这个2020年版的、嗯、一年出一本。嗯，做医生呐、啊，最高水平叫改变指南。我发明的东西，最后给全中国，嗯，甚至改变全世界的人的、嗯、那个指南。你的改变指南是这个医生的最大成就，就是、嗯、就是。我这就是可以说改善了人类社会了。哎、对对对、嗯，就是每一个行业有不同的这个评判的标准哈。像我们做科学呢，就是你发表的论文引用量，嗯啊，引用了多少。然后再引用的多一点的话呢、嗯、就大家编了一个公认的东西呢就能够进入教科书、嗯、教科书说你做的工作可以这个嗯啊对吧，然后以后教科书也是错的，以后被人修改了，对，好，错了也重要、哎、对，科学里面有很多是这样的，而且有、我说为了否定你然后创造了一个新的东西、哎、对是、嗯、对、嗯、那比如说像您写的论文包括一开始研究它都是要在一个非常细的一个分类里面嘛，嗯嗯，到后来是您什么时候对脑科学的这个大概念慢慢更清晰起来、嗯嗯、对整个大脑的运转发生更强的一个兴趣、嗯、就是、这个转变是怎么这个转变是2003年以后，嗯，2003年发现了人的这个 BDNF 的基因的这个变异，然后呢就突然一下被很多我原来根本不在的那个领域里面邀请去，嗯，就是今天是精神分裂的那个领域，明天是抑郁症的领域叫你去、啊、后天是什么老年痴呆领域，就那个时候才是广起来。其实我自己也挺 enjoy 这样的一个过程的，就是说我不断的在学习新的东西，而且这个给了我一个生活的一个 opportunity 哈，因为经常会有欧洲哪个国家瑞士的什么人请你去，一会儿就意大利这个什么什么会，本来其实从穷学生到穷教授也没那么多的那个到处旅行的到处这个东西，所以呢拓展了我对其他地方的文化历史的这个了解，嗯，对吧，那包括您以前提过因为这个 BNDF 这个事情，你说中国人的这个是 M 型什么型 M 型的比较多一点，比较多一点，相对比较，这能说明什么问题呢？比如说不说明什么问题，只是说这个种系的差异吧，嗯，就是 M 型呢它 BDNF 释放的量少一点，因为 BDNF 对这个突出对学习记忆很重要，所以你释放少一点你的那个记忆就差一点、嗯、这在科学研究中算很政治不正确的推进吗？如果这么研究当年的优生学不就这样的推进吗？但是这个不算，这个不算，因为一个基因的变异之所以能够存在到今天，它可能有不同的这个自身的优势。 M 型 BDNF 的人、嗯、他的记忆稍微差一点，有可能他对坏的事情记忆也不好，所以不太容易得抑郁症哈、嗯、就类似这样的那个，所以就是说你说你跟我不一样，并不是说你比我好我比你差，嗯，而是你有的东西我没有，我有的东西你没有，嗯，这就是事实、嗯、对吧、嗯、所以我们必须要知道这个，所以这个研究、大家还是非常认可的，嗯，其实你看我们这个研究所很有趣的，就是它有各种各样的人研究各种各样有趣的这个问题哈，
Miles Lindbergh， 嗯，我不是做了一个 PDF 上面有变异吗？他说我去找 MMO 里面有变异的人，找到了以后呢，他就做了一个实验，就是拿那个卡通啊，在电脑上面那个卡通，拿一把刀，嘣一下站下去以后，嘣血飙出来了，二人就死掉了哈。这一般人呢就炸，那狠一点的人炸两刀，那有的人就咣咣咣咣会继续站下去，他当然这只是一个实验，他还有别的实验，最后就发表了一篇论文，就是说有些人。他就是这个残忍，他有基因的这个基础，就说，我就说，最终我们可以通过生物学的方式来解释这些，哇，因为过去是现在只是 beginning，我觉得这个解释，从我那篇文章是第一次，就是基因是可以决定你大脑认知的好坏，因为过去哈。其实这个是一个 political incorrect， 人都是平等的，啊、人家都是一样的。这是一个挺对挺社会接受不了的一件事情。对对对，就是过去大家都觉得，哎，你没证据啊，你凭啥说有的人比另外一个人聪明啊？或者凭啥说？那我们第一次提供了 genetic evidence，人的认知是不一样的。你会担心打开了一个危险的潘多拉盒子吗？或这种？哦 ，yes and no， 就是说，我觉得人总要。总要面对这个事情，但这个只是一部分，就是说的基因的差异，你还有你的 experience 不一样，就是说我要 clone 我自己，哎，现在理论上讲是可能的哈，我把一个皮细胞拿出来变成干细胞，然后我就 clone 出来的人跟我一模一样，但你没有我的 memory 啊，你没有我的这个 experience 啊，所以这个 memory is what defines you， 其实我觉得我一开始的时候胆子挺小的，我也挺吓的，不太愿意跟人家这个那个交往啊什么东西的，那是因为环境不断的 reinforce， 就大脑的某一部分 被激活被激发出来，对对对对对对对，生长新的细胞，是不是倒不一定生长新的细胞，生长新的突出突出哎，对，这个是大脑神奇的地方，它会长的。你读过那个书 Harari 它里面有一个很重要的观点，就是他说人跟其他动物不一样，就是他早产，早产的原因是人站起来了，站起来这个母亲她 hold 不住，所以他就早产了，所以那个十月怀胎，其实应该怀很长的时间的，那么人一早产了以后，他大脑还没有成熟的时候，他就 expose 给周围的环境，那么他就有这么长的一段时间的这个发育，这个叫 plasticity， 就是它就是来 mold 你的 your brain， 那么就有一个很重要的学说叫做 critical period， 就是你在大脑在这一个段时间里面，关键时刻、关键时段、关键时段非常容易被塑造。这是哪段时间呢？每一个大脑的区域 critical period 还不一样，这个区域发这个是最晚的。其实女孩子要到22岁，大脑的前额叶才发育全。那男孩子的发育更早，是 for some reason 男孩子发育比那个女孩子起步晚，但他那个发育完成是比那个要早一点，所以你就看到女孩子受这种环境因素的影响，都有精神状况、他们可能更脆弱在那段、对对，你就发现女孩子会有这个更多的这种受环境因素的那个影响而造成了她的那个精神状况的那个问题。我一开始就研究就是发育神经科学，这个是特别 fascinating 的一个，太有意思，一个学科，就是说你可以 mold 一个人的 brain， by different experience 哈，所以这就是一个很多早期教育的基础，就是说我为什么要在早期就要让你来学数学啊，学语言啊，它有一定的道理，那么有些做的就过分了啊，但是呢，大脑发育是一回事，我们叫 development 哈。另外还有一回事叫做 plasticity， 就是说你即使你成年了，你的大脑在很大程度上也是可塑的，那么我们就可以用好的方面来 influence 它，它就说你就变得能力更强啊，这个抗压能力啊，这个分析能力啊更强哈，这个是可塑性的一部分，但也有坏的一部分，就是说我酒精啊，或者是 abuse 什么 substance 啊，或者是坏的习惯啊，或者是这个就成瘾啊，就把你朝这个另外一个方向，我天天喝酒Don't worry， 我也经常喝酒，但是我也经常喝酒。这就是相当于给您的大脑做了切片，这个叫沟，那这上面这个叫回啊，那你这个沟呢就特别深，它比大家不都这样？沟回越深，说明暴露的
皮层的面积越大，就爱因斯坦那个就非常非常的那个，就是我还挺聪明的是吗？就是你的大脑多动脑筋的话，你的激素比别人多一点。然后这是我们的脑室，很多水哈。对，脑解循环本身就是做营养，同时也带走一些垃圾、有害物质的垃圾带走。然后呢，这边呢是这个颞叶，对吧？颞叶皮层这两边是，对，海马、旁回沟啊，这是一套体系，一套体系和记忆是相关的。中脑脑桥、延髓，人的生控制你的生命全在这里。呼吸啊，血压调控啊，真是一个神奇的宇宙啊，这里面。对，你看，这就是您的静脉。也漂亮，有像水墨画。哎，对，对对对，这个基本上就等同于解剖级别的。好神秘啊！这弄打印出来不就一个当代艺术作品吗？对，这个挺好看的。对，后面那个也挺好看的，看动脉，动脉，动脉，看动脉。哇，是这个样子的，我的天！为什么动脉它不是一根直直的动脉马上就通上去，而是一个很多我们有一个很多一个虹吸部，就是九曲十八弯。为什么要有这样一个进化呢？就是因为血液并不是一个持续的供血过程，它是一个波动性的供血过程的。它这种冲击式的这种供血，脑组织是长时间是受不了的。所以通过进化，一个虹吸部九转十八弯，就把整个压力就卸掉了。就是这个进化要花了多少年？这个我们也不知道。这个投资啊，什么都有。对，都有，主要是让你的在脑子里面的血压比较恒定。对。这个好像一个眼镜蛇呀。对，这个我们是红盒和黑纸。如果得了那个帕金森的患者，我们这个黑纸是脱失的，你看不到这个。萎缩了大概50%这个样子。对对。这是不是浪费了医疗资源？这，他们这个是专门是做研究用的，关键不能为医学提供自己的贡献，太正常了。谢谢，没问题，没问题，谢谢你。这个脑子稍微有一点点萎缩哈，颞叶上面稍微有一点点萎缩，就颞叶这边啊，萎缩是怎么回事？听着很恐怖。年纪大了都稍微有一点点萎缩，对吧？到了七八十岁，脑子萎缩的很小了。对，核桃仁，这是一个，就我已经开始进入衰退期了，是吧？没事啊，徐老师。对，噩耗。但是够会很深，所以你的这个潜力很大，你的这个脑子还可以用。这太会鬼人了。哎呀，我缓一下，休息。对，缓一下。喝点水。让我们就回到原点。哎，对对对，比如七八年，你开始上学的时候，当时国内对于这种生物学研究啊，各种它是什么一个状态？在当时，七八年的时候啊，因为你之前提过，你听到一个周教授的那个讲课嘛，周少驰，对对对，对，当时有一个非常，他的演讲讲的的确是不错，他说这个是一个 last frontier。你是用你自己的脑子来研究脑子，听起来很悖论的一个。对对对，一个悖论嘛，就是说你怎么可以用一个脑子来研究另外一个脑子，是吧？或者是用或者研究自己的脑子。然后周老师呢是一个苏联留学回来的，不愿意接触人的人。他那个时候是做兔子的听觉实验。他有一个声音，咚一下，咚一下，哎，你在脑子里面有个地方会记到一个咚一下电位，咚一下电位，他就可以记到这个电位。所以我们就看到很神秘。后来我就鼓起勇气给他写了一个信，我说我对那个脑科学特别怎么有兴趣，哎，他正给我回信了，他说要打好基础，多学好问了。然后呢，我就打定了主意，我一定要到他的实验室去做毕业设计。那个时候我就基本上决定了我要做 neuroscience。那时候有一个做一个科学家的某种自觉吗？未来要成为一个什么样的，就有这么一个 role model 吗？或者有一些朦胧的，但其实做科学家其实很晚的时间了。我当时说老实话，我因为第一次高考没考上，所以我就想要有一个 safety net， 就是找一个师范大学，然后再学一个生物，觉得这个好像比较冷门，如果总能考上，因为当时是为了、这么想的是吧？对，当时是为了要生存啊，因为我是在下乡的时候，对吧？下乡的时候很艰苦的。当时呢，我们在一个五四农场，就是在那个奉贤的那个海边，到处都是芦苇哈。他要在芦苇的这个盐碱地里面把它改造成可以种庄稼的那个东西。所以呢，我们当时呢就是说，叫做
宁可做的肝硬化，不让海滩长芦花。他就用，就是我们挖河，他给你弄两立方土，你知道两立方土是什么？就这么，就这么多，就这么多，两立方土，好几吨重。那个时候已经到了包产到户了。你自己挖，挖了以后你自己挑，挑了以后你到上面去把这个土给弄上去。这个大概斜坡大概200公尺、300公尺这个样子哈。17、18岁的小孩子啊，你挑了这个担子大概200斤重吧，一步一滑，一步一滑，有时候就咕噜噜滑到了原点，再重新来过哈。他就包给你说，哎，两立方，这个太可怜了，你干吧。就在这个情况下，哎，突然说，你可以高考了。